有本漂亮 MP 来登录一下，这个游戏叫做萝卜蹲，然后大家应该都玩过吧。比如说我说漂亮的我蹲，漂亮的我蹲，然后你叫什么名字，然后我就来蹲，我叫什么呢？对，然后我说漂亮的我蹲，漂亮的我蹲，我叫什么呢？蹲，我叫什么呢？蹲，然后这个时候泽宇叫蹲。那现在大家取好给自己的名字了吗？这边啊、哦，我有想了一个，就是嫦娥奔月的，就是要这样绕一下 啊，这么难，这么难吗？还要这样这样穿穿过去，还要穿下啊，这是个有细节的人，然后要垫脚，好好 ，OK。我刚才就刚才那个吧，我叫什么呢？我太难了，就是我叫什么呢？我现在你们告诉我，就是我叫什么呢？啊，那我的名字叫性感小可爱爱。哇、六个字，你好过分啊！对 ，OK， 你的。我叫布鲁托马斯，布鲁托是那个狗，然后托马斯是那个火车。布鲁是这样，布鲁。你是吐鲁番吗？火车我不是。对，你也可以理解成托马斯全选。嗯。非常好，下一个。我想到一个是。不知火舞啊，这是一个游戏里的角色是吗？然后动作是这样的，再来一半，再来，一二三，这是一个舞蹈游戏吧？来，我开始了，有请，不，我不能跟你们预警，性感小可爱爱蹲，性感小可爱爱蹲。性感小可爱爱蹲完，不知火舞蹲，不知火舞蹲，不知火舞蹲，不知火蹲完，嫦娥奔月蹲，嫦娥奔月蹲，好简单啊！嫦娥奔月蹲完，不知道叫什么名字蹲。我不是叫这个名字。星鱼错了，对，淘汰。哎，泽宇开始。我叫什么呢？蹲。我叫什么？这个好难。我叫什么？蹲。性感小可爱蹲，我叫性感小可爱爱蹲，错了，性感小可爱爱蹲，我叫性感小可爱，没有他说了爱爱吗？说了爱爱，哎不算，性感小可爱蹲，性感小可爱爱蹲，性感小可爱爱蹲完，不知火舞蹲，不知火舞蹲，不知火舞蹲，这不还连起来？嗯，什么？布鲁斯托马斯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那好，布鲁托马斯开始吧。布鲁托马斯蹲，布鲁托马斯蹲。性感小可爱蹲，性感小可爱，你错错了。你要加油啊，你不能让他获胜啊，给我力量，别啊，我们这一分钟都叛变了。你们没有人就是入股强者吗？没有。十二点的步伐，赢的先还是输的先？我让妹妹先。性感小可爱爱蹲，性感小可爱爱蹲，性感小可爱爱蹲完，我叫什么呢？蹲。哦，我赢了。为什么？你们没有人就是入股强者吗？你们没有人就是入股强者吗？恭喜我们这轮的获胜者！大，第二个字，大猪头子，大猪蹄子，哇，跑，跑掉，跑好，减脂肪，跑健身操，跑步机，这是什么 ？OK， let's go， 练肌肉，掉脂肪，减脂肪，卡路里，这都可以。丝瓜王汽水，那是谁呢？丝瓜王汽水。
浪少年，风暴少年，游戏狂魔，少年冲浪，冲浪少我，少女爱冲浪啊，不是。修容啊！我以为是微笑。Zigzag MRX Swag 哇 ，Swag 可还行？哎，又该我了。葛优瘫。哇，真的呀、啊！我你看，我金头太少了，我金头太少了。错不不特不，非一般的感觉。不行，拒绝。完了。第二个字怎么开始说了？飞。第四个字，放飞自我。这个游戏，哇！今天萌萌占据了天下。修容 swag 葛优瘫放飞自我头发长假发哇